上立山哦，哦，还那个很奇葩的时间都会有啊，哦，那个最累的就是那个行程，哦，而且它距离又很长，所以说常常就是，晴天宝就会照啊，某晴天照不爽，哦，这样的一个地方哦，所以有时候当公牛蛮好玩的啦，在这个地方在啦哦，那明天也还好，就是说我们应该大概8:30出发就好了。哦，所以这个是我们讲到了，哦，这一天都是8:30，算还蛮幸运的，哦，在这个地方在，哦，啊，等一下来讲到的话呢，哦，南北来可以在那边睡觉，哦，等一下我们车子到了之后呢，哦，我们过去那条路呢，哦，中间会经过一个便利商店，哦，然后哦那栋大楼我们要到2楼的地方去，哦，它是开在2楼，哦，所以特别去住一下，哦，那进去的地方来讲到的话呢，我会发卡给你们，哦。里面不大，哦，所以第一个呢，时间不用多，哦，时间不用多，好了就走，好了就走，哦，你拿到卡，你甚至用我狂给我买，你直接上车也都没有关系，哦，日本的免税店跟其他国家免税店不一样在哪里？哦，你可能被泰国关过，哦，那个被韩国关过，那个被大陆关过，日本从来没有关过别人，你有听过？你跟我讲。哦，反正就是拿到卡，你要走就走，无所谓哦。特别去注意一下哦。那里面来讲到的话呢，东西很多哦。为什么有很多种东西？他真的是卖珍珠，可是后来没有人要卖珍珠哦。说怎么办呢？哦，大概就该讲，日本生活用品那么多那么好啊，为什么你不用这些东西？所以呢，他也有药品柜哦。那他的药品柜是什么？哦，昨天有没有去过奈良东大寺？如果你有买那个药汤，有没有？它的药品柜主要的是一家的药厂的，哦，这个叫做药王，哦，所以你们如果上网，你们现在可以上网去打，这个在日本非常有名。为什么？奈良寺庙里面所有的药包都是他们家来包的，所以他这边有设一个柜是药王的，哦，然后后面有一个 The Day Spa 的柜，生活用品区，哦，那生活用品哪一些好？哦，第一个就是这个，哦，家里有小朋友的、大朋友的等等的，哦。家里一定会有臭味的地方，你就放一个试试看。哦，这个说实在话不便宜。哦，这个不便宜，一片要6-7千块。哦，但是你晚上去电器百货看更贵，为什么？电器百货有卖啊。啊，为什么日本这个东西要卖那么贵？无毒，永久使用，所以贵虽贵，它只是一次性。哦，所以你买回去，你再放超过1年以上，啊，就 OK 的。哦，啊，这个为什么要放这个东西？家里有小朋友的。哦，小朋友鞋柜是不是很臭？我们家三个小朋友，每个小朋友3双鞋子，哦，每一个脚还是臭的要命。问，魔法都就把小朋友告别，每一个小朋友跟考大学一样，都没要拼的哦。我说那个脚很臭是一定的哦，所以你们可以放这个试试看。但是你要买这个切记哦，一定要帮他洗澡。哦，我会被名誉一定要记好哦。哦，你如果没有记好的话，你就是哦，南宫屌，你到时候你再赖我，再敲我。哦，或者我习惯有时候我会留我老婆的电话，你记一下就回去。你在使用过程当中你忘的话，哦，反正很简单啦，2个月一次，帮他洗澡，这个叫还原。哦，所以很多朋友有买过，对不对？你知道怎么还原？来，请问怎么还原？2个月一次，热水煮开了之后，关火，哦，把它丢进去泡个15分钟，哦，15分钟过后呢？阴干不要晒太阳，哦，干了之后继续使用。这个是司机的，这个是我的，哦，我也有带啊，哦，因为日本的饭店哦，你们现在好还好，就是你们住的都是新的饭店，有些饭店真的很臭呢，哦，这样在坑街啊，哦，就是说它的除臭功能是很好的地方在这边，而且它不会有香味，就是它的特色之处。所以你像哦鞋柜、厨房、浴室。还有有开车的朋友，有开车的朋友，车上放一个，哦，因为我们家老二，真的他那个反应有够夸张的，每次我在台湾要开车带他们出门的时候，老二上车，哦，爸爸我快吐了哦，那个我们台湾的那个车子的那个味道很重，有没有？哦，所以很多一上去，我们家那个那老三也是学他，那两个一上车就，两个都比较吐这样哦。我就放这个，因为我们想要香水哦，香水天气很热，香水臭身体，那个香天马鞋臭身体，所以这个没有味道，你试试看，真的很好用
哦啊，再来像那个洗衣球它也有哦，洗衣球就是原则上跟它一样都要洗澡一次哦，所以这两样同样的我都同时介绍哦啊，再来呢哦，像例如没多爱朋友，日本很有名的刀子像陶瓷刀哦，那陶瓷刀来讲到的话呢，你要在这边买为什么？因为你到百货公司，台湾的百货公司卖的，你们从出名的白珠叫做金瓷啦 ，Q 都会 Q 啦，哦，金瓷啦，哦，啊，金瓷为什么出名？是因为呢，他在日本哦，其实他不是卖那个陶瓷刀起家的，他是做太空梭的隔热层，哦，后来稻荷盛夫在接这间公司，他想一想，我太空梭怎么可能有那么多？哦，我研发出来做一些哦，把这个陶瓷技术拿来作为这造福人哦，造福这个地方的哦，所以他开始做的是刀子，哦，但是他的刀子一开始不是用在家庭生活上，他是做医疗用，医疗接驳刀，所以陶瓷刀它是这样来的哦，哦，那后来变成陶瓷之后呢，很多国家都知道，我们台湾如你老公金马尼比克谁包的公司哦，收购九楼哦，一支白色的刀身，黑色的刀柄。这一支台湾要卖2700，你来日本看，你来日本看哦，日本它是一模一样的刀子哦，然后两个菜刀，一个本席，一个削皮刀，哦，这样子算11500块，台币多少？哦，台币你算下去来讲到的话呢，那没过2000，你不到2000哦，算2000，你算2000哦，这样子算一下，是比台湾便宜多少？便宜600-700块，然后一模一样的刀子一支，然后两个菜刀，一个本席，各一个削皮刀，你只要刀子留下来，剩下拿回去送朋友都划算，因为都是免费的哦。就是我们讲到的哦，这个特别去注意一下哦。那其他来讲到的话呢，哦，你像德对十八的柜还有什么？哦，像那天有人在贴那个用脚的有没有？你也可以看看呐、啊，这个台湾大创也有在卖，台湾大创也在卖。这个很好用哦，你哪公这根杆啊，脚走的脚很酸，你晚上回去你就可以贴，哦，你晚上回去就可以贴哦，或者是说呢，很多人那个到了晚上不敢喝水，怕那个水肿等等的哦，你贴贴看，哦，这个是我在大创拿的，哦啊，差别差在哪里？大创几袋就卖哦68块，哦。日本，你等一下你去算算看，你等一下去算算看哦，这个是36片装，所以等于是36天份哦，你自己去除它的价钱，一定比台湾便宜很多哦。它真的很好用，是在于就是说它的效果是当天你就知道了哦，这叫脚贴哦。这日本它是一个叫做山上晴子博士研究发明的哦，这博士是谁？他在成名的时候哦，你不能够叫做笑哎哦，我比较笑，这博士是一个女生。哦，他连续10年拿一个听诊器在听一棵树，哦，所以不是笑的是什么？怎么拿听诊器在听一棵树？后来他写了一本书，哦，树的吸水排水原理啊，哦，他讲我们人身体不舒服的时候呢，脚会很明显的反应的，哦，就是脚酸、脚肿、脚胀、脚臭，哦，所以你有这4个反应的话，你就可以贴，他不用天天贴，这个不用天天贴。就是说你会脚酸、脚肿、脚胀、脚臭的时候，你再来贴，哦，所以这个比较特别，就是说你买回去，那你要贴的时候，你要特别去注意一下哈，它会有那个有字的这2个面，你把它贴在一起，哦，晚上洗完澡，脚底擦干净，贴上去之后呢，套一个袜子，这个很重要，一定要套一个袜子，哦，我相信你可能晚上起来上厕所，你在踩下去的时候呢，它有时候它吸出来的水分哦，会被你踩下去把它跑出来。哦，所以你套个袜子比较好哦，就是这样。那隔天早上你把它撕开，你可以顺便看看你的身体状况，为什么？这叫体内环保。哦，这叫人体吸尘器，就是说它可以看到你撕开的状态的时候呢，那个汁液的颜色你去判断。你拿大槽柜冷盖，你大概可以分得出来那个颜色的深浅。哦，浅色的就像南宫酒，透透的，哦，柔柔透透的，安尼你就大概会酸的时候再贴。哦啊，如果说你在撕开的时候，有点深咖哦，深咖的那种颜色哦，你就看过来打哦。这个是我们讲到呢，台湾有在卖哦，但是台湾它有3种，台湾只有卖1种哦，你自己再去看哦。那、啊、再来讲到的话呢，哦，这是香水笔哦，香水笔其实很简单啦哦，经济又实惠，送人又好看又大方，为什么？
哦，因为我们刚刚讲到了，哦，很多女生都有香水，可是香水什么时候拿来用？哦，都嘛要过期啊，对啊，哦，厕所有点臭，哦，厨房有点臭，哦，香水都拿来当芳香剂，哦，这支真的好用在哪里？哦，哦，不怕摔，不怕破，你要用多少就可以用多少。哦，所以这个就是人工调哦。为什么日本人聪明？你传统的香水你不会带出门，新的香水你可以带出门。哦，就是长这个样子。哦，那他要用多少可以用多少，而且最重要是什么？哦，来，你们可以转下去看一下哦。最重要的就是我们讲到的第一个哦哦，它不贵；第二个又是名牌的哦。那它有三种口味啦。哦，但是不能选，不能选，它就一盒三种口味哦，各两支，两支，两支，所以是六支。哦，那香奈儿的19号，香奈儿的5号 ，Coco， 哦，六支才6200块，几几瓦这几？势必这一天买的饼干还可以。哦，就是我们讲到你如果说哈、哦，你们才被上囊上下面哦，自己买一盒回去，啊，自己一定要留一支下来，啊，他每一支都帮你哦，帮你一盒一支一支装，你回去可以拆送给6个人，哦，你比较好捡。哦，恭喜戴维。哦，那、啊、糖果饼干的部分来讲到的话呢，哦，它最出名的就三种，哦，所以就记得糖果饼干不要乱买，这三种最出名。第一个是白巧，里面是杏仁，外面是巧克力的那一包，哦，被卖到杀的贵当啊，哦，所以那个最出名。哦，那、啊、如果说啊，很想低呐，哦，啊，你可以看看黑巧，哦，里面是杏仁，外面是巧克力，加上提拉米苏，那个就是黑巧。哦，啊，第三个呢，哦，叫做干贝塔，哦，日本代表的就是干贝塔，哦，你买回去没有人会问你从哪边回来，全世界只有日本在买，哦，就那么简单，哦，这三个就是代表号，哦，三个有得奖的，剩下没得奖，就买这三个，哦，啊，其他你说，有没有比较新潮的东西？毛巾，哦，男生去买毛巾，哦，这边有卖一个很特别的毛巾，哦，跟一般的毛巾一样大。哦，它叫做魔术毛巾，也就是色色毛巾。哦，为什么呢？哦，就是你现在看到它的是上面有穿衣服的女生。哦，暗时你若落烧水甲打落去，哦，那个女生的衣服就不见了。哦，那能量就照出来。哦，叫魔术毛巾，色色毛巾。哦，那你说日本为什么有这种东西啊？日本变态很多的。哦，所以这种压力大嘛，压力大就会有这种东西嘛。哦，所以他们有很多这个相关的东西，加毛那边啦，这边也有在卖了哦。那其他来讲到的话呢，药王的东西来讲到的话呢，它是属于保健类的东西哦。好、哦，各位如果说哦，有些身体哪里状况的等等的，你们可以去问看看他们，因为他们小姐在介绍比较简单哦。但是如果说以我来讲哦，我们台湾我看下去哈、哦，很多比较常需要，第一个就是鱼油，哦，鱼油。它不是叫鱼油，哦，它叫做骨齿木，哦，骨齿木是什么？哦，江坤俊医生，哦，他有介绍日本的鱼油，哦，就是这个，哦，甚至于还有谁？哦，还有徐威老师，哦，也有在介绍的，也是这个，哦，哦，所以你们如果说第一个呢，哦，想要让自己有那个抗氧化，哦，抗氧化，哦，防止胆固醇、胆固醇身体发炎的话，鱼油很好，鱼油最好。阿贵当过把酒，哦，大朋友小朋友都很适合的哦。啊，徐威为什么他会吃这个？哦，就是因为呢，他自己的小朋友啊，徐威的小朋友叫大壮啊，哦，这个就是他的广告啊，哦，不是广告啦，他在节目里面讲的，哦，就导游就推荐了一个东西，就就好吧，就买了，所以大人小时候从那时候就吃到现在。5000块哦，那个时候5000块，你现在等一下你们去看，你去算，只要4000多，因为日币变低了，虽然它的价格有调高，但是日币变低反而变便宜，哦，所以你们如果说鱼油，但是鱼油记得一定是骨齿木，一定是骨齿木哈、哦，为什么？哦，大壮哈、哦，他小的时候就近视，玩电动等等近视哈、哦，哦，他从小时候近视就380度。哦，到了高中哦，他去量视力的时候呢，他变320度。哦，鱼油不是会让你眼睛完全变得不会近视，不会，但是它可以把你压制下来。哦，近视不会变深。哦，所以很多人讲说什么近视等等的，
真的，你要去吃这种东西，那你不要想说小朋友，像我们家小朋友三个，我老大有近视，我们讲台湾的小朋友，你说不让他们近视实在很难，真的很难。为什么？偷偷看漫画的，玩电动的，看电视的，所以台湾我们讲大人的近视就一堆的，更何况是小朋友哦。所以我们家老大三个哦，老大是吃两颗，我一天两颗，他你进去里面，他通常会跟你讲一天要吃到三颗。我老大有近视，所以我一天给他吃两颗。哦，老二老三没有近视，我一天给他吃一颗。哦，然后再来就是说，像很多那个如果说喉咙会痛啊，感冒喉咙痛，鱼油把它咬破，让它浸润你的喉咙。蔡燕平也是用日本的鱼油啊，哦，就是自然就是美那个蔡燕平，他是最早用日本鱼油的。哦，所以你有时候讲到的鱼油的东西，那为什么要介绍骨齿木这个牌子？江坤俊医生为什么也会介绍这个？因为这个是药王的独创专利，只有药王才有的。所以江坤俊医生有讲到他的这个牌子，就是因为金匠就出名，就是这样。哦，啊，再来讲到的话呢，哦，像我自己有在吃的哈，哦，人家有时候看到我这几天哦有在吞的，我是吃 Q10， 哦 ，Q10 长这个样子。哦，然后另外有一个是清血的，是这个，哦，像有三高的，清血的你们要吃，哦，真的就是说，啊，你说三高真的要怎么看？三高其实很简单去判断啦，其实很简单去判断啦。像我是因为肝不好嘛，所以我固定会半年会去抽血一次，所以三高有没有降下来，其实你抽血就知道了，哦，所以很多朋友在吃那个清血的功，你至少去抽血一次，再吃它。你看有没有效果？哦，我三高是这样降下来，没有看我那么胖啊，哦，胖子都会有三高了。但是他那跟我，你要把它降下来，哦。啊 ，Q 天来讲到的话呢，哦，是我比较意外的东西，哦 ，Q 天我已经吃了8个多月了，哦，为什么会去吃它？哦，因为哦，我像我睡觉，我以前睡觉都是睡很久，每天起来，人家都跟我讲，你没睡饱是安那哦，怎么那么累等等的。我都以为是我肝不好，其实不是，肝不好会皮肤会长很多有的没的，哦，那我以前是以为叫肝不好，我是一喝酒那个脸就红了，哦，所以你一喝酒脸就红的那个是肝，那它也有肝药的，它也是有肝药的，哦，所以我以前早期我是吃肝药，后来是我客人跟我讲，你吃吃看 Q10， 哦，那 Q10 后来你去研究它你就知道哦，日本很厉害 ，Q10 是英国人发明的。哦，他在很多种动物身上，他去实验，他发现动物啊跟人体一样，我们的内脏器官都有一个它的养素、它的营养、它的动力，哦，那个叫做粒线体，哦，那牛的粒线体是最多的，所以 Q10 是从牛身上去获取出来的东西，哦，从牛的心脏获取出来的最多，哦，但是呢，哦，他后来哦在实验的时候，他是丢在那个白老鼠身上。哦，所以日本一开始是由一个化妆品公司叫做资生堂，哦，他去看到这个数据，因为白老鼠变得更健康，哦，白老鼠变得更活跃，哦，所以他把它投入在保养品身上，哦，就是这样来的，哦，啊，后来这个医疗机构发现 Q10 有效可以降低心脏病的罹患率，哦，再来就是我们的内脏器官的营养补充，哦，所以很多人会疲劳会累。哦，就像我们讲早上起床的时候哦，你不要看我还是累累的，可是我早上起来我现在不会赖床，哦，而且我能够很快进入这个战斗状态，哦，所以你平时容易疲劳的朋友，你可以试试看 Q10， 哦，这个是我们讲到的很特别，而且像很多男性朋友，哦，就是，这个就比较不好意思讲，哦，真的下面会有差，呵呵哦，就真的下面会有差哦。哦，就是我们讲到以前会疲劳的关系底下嘛，哦，所以年纪到了真的会有差，啊，你先试试看，哦，它不是什么壮阳药了，只是说因为粒线体主要就是说补助这个心脏，让它的送氧量会比较强嘛，啊，送氧量会比较强的情形底下，你的器官就比较有动力嘛，啊，器官比较有动力，是不是疲劳度会减少？哦，这就是 Q10 的一个特性。但是它对心脏特别好，所以像很多假呼内哦，有抽烟的朋友，心脏是最差的，抽烟的人心脏最差的，哦，为什么？烟主要是克心脏，烟主要是克心脏，
哦，高血压心脏是克最凶的，所以你们有抽烟的或者是容易疲劳的，你去吃这个 Q 10看看。哦，我他也是一样啦，他会讲啊，你一天要吃三颗。我的吃法是，哦，一天吃两颗。哦，我一天吃两颗，我吃到八个月。哦，就是单公点。哦，你像有时候会喘等等的，哦，你走路会喘等等，你吃吃看。像我一个客人，他也是跟我讲，真的有差的。哦，他是在做那个工厂，哦，那个流线台的那个哦操作员。哦，他每次要假婚那些都要照去工厂外面了，那参观有时候会喊他。哦，所以他有一次都跟我讲，哎，真的有差呢。我问，而且差的多一，哦，他说以前参观喊他，他跑回去的时候会喘，啊，今嘛没喘紧。我问，这个好像不是这样用，但是还是有差啦。哦，这个就是我们讲到呢，哦，它的一个部分在。哦，那其他呢，哦，当我们进去的时候来讲到的话呢，哦，有些东西它会采取预购制，哦，所以到时候如果说呢，哦，有预购的话呢，你就给他快买。哦，你就给他预购，反正我下次来再帮你带回去。哦，不预购就是拿不到，有些东西不预购就是拿不到。为什么？因为药王哦，他现在也是人力缺啊。哦，所以他就是说，哎，有预购我再来做，有预购我再来做。哦，会变成这样的一个地方哦。哦，所以你看怎么？哦，然后你看家里有近视的小朋友，或者是说大人想要保护眼睛，不要再吃叶黄素了。哦，这个也是很好玩的事情哦。我这次要带六瓶回去，是因为我上次带的客人啊，哦，有一对是护士小姐，哦，都几天我就买给他们在北投那边的护士小姐，哦，他就跟我讲，哦，他就带我，哦，他那时候也是预购啊，我这次就帮他预购六瓶回去啊，哦，他就跟我讲，哦，他就说，哦，你们出国旅游很多国家的朋友，哦，全世界，嗯。只有台湾在吃叶黄素，只有台湾在卖叶黄素。哦，真的，你到日本的药妆店去看有没有在卖叶黄素。哦，他说真的不要再相信那种东西了。哦，为什么？就全世界是台湾那个假呀、信的呀，大概都台湾就信啊，就去买。真的不要再信。所以他叫我说，哦，叫我来日本帮他带。哦，日本这个代工的其实啊不是日本先啦，像我们台湾早时候都是买美国的，有没有？哦，美国德国的那种盖多点的哦，你试试看哦。那其他来讲到的话呢，反正不清楚它哦是很多东西的哦啊，我知道的就这几样，因为我自己有在碰是这几样哦，所以我会跟你讲哦这几样的东西哦啊。其他你我是想问哦，反正那个小姐他们都听得懂哦，你问他中文他都可以通哦，因为只要卡到有免税的，一定会有一些所谓的台湾的、韩国的那些都会有，只要不要找到韩国人讲话是可以通哦，就特别的去注意一下哦。那其他来讲到的话呢，像胃食道逆流、纳豆哦，那个像有痛风的哦，还是说什么不敢吃直接吃纳豆的哦，纳豆也有萃取的纳豆精啊哦，那关节有那个哦痛保精。哦，玻尿酸，哦，所以现在很多朋友如果有在问，这边都可以买得到，哦，就是你可以换买起来，哦，啊，再来呢，哦，就是说买东西的时候，哦，他药王的东西比较不一样，就是说他一定要先去结账再来领药，哦，所以如果说他有跟你讲要去领药的话，你一定要记得领完再出去，领完再出去。哦，不要忘了，不要忘了，切记哦。那其他的商品来讲到的话呢，它都会有一些组合价。哦，那、啊、如果你说哎，我要贴，哦，要拆也都可以拆，跟他讲一下，他会帮你拆。哦，那没有关系，因为像这个除臭的，哦，百货公司一个是卖7500，他这边一个是卖6500，哦，他、啊、买四个优惠，他买四个是有优惠。哦，可是很多朋友会想说，哎、欸。我买一个回去试看买，你就听，你就跟伊讲我要听，你就买一个回去试。啊，下次不错，你就跟我讲，我再帮你带回去。哦，这个都难攻点哦哦，但是你就是说，你回去真的要去试哦，因为这样这个东西胃蛮可能带好多 哦，因为像他来讲到的话呢，因为我们台湾你说这样怎么除臭的，台湾只有香精类型的东西啦。很少没有那个什么无毒的，大概就是那个药草的那种才无毒，剩下都是香精类型的。所以你有时候算一算，
你这个一辈子下去用，那个都很值啊。哦，你明天去哦，这个就是大阪城啊。你明天去大阪城，在它的护城河里面，哦，它有时候会有一个飞碟，有时候会有一个飞碟在那边飘来飘去。那个也是用这个奈米球啊，它里面就放那个奈米球，它那个飞碟就主要是储水里面的氯啊。哦，所以这个是你看得到的东西，很好玩。哦，所以我就那个时候我是为什么会知道这个东西？十几年前那个时候我来日本的时候啊，哦，我就看到很多巴士都有放这个东西。一开始我是以为是什么？我一开始以为这个哦是那个行车记录器在录的那个盒子啊，我原本以为是这个东西啊。后来呢，哦，有一次那个司机一个刹车，这个东西掉下来，我说哎。这好像不是那个密录器那种东西啊，我就问司机这个干嘛？哦，司机就讲，我在结婚你在吗？说我知道啊，你有在抽烟了。那你有没有闻到烟味？说真的是没有烟味的。哦，他说因为他们都是用这种，哦，他们都是用这一种，哦，所以我才知道啊，原来日本有这种除臭的。哦，所以后来我跑去看，哦，跑去看，我才买回去试。哦，所以像我们家里，我家楼上楼下，我是跟哥哥姐姐没，哦，他们一起住嘛。我家楼上楼下我放了14个，就卖贴啊，反正就固定放那个地方嘛。哦，啊，2个月就收集一次，煮水烫一下就可以继续使用了。我是这样子用了。哦，所以像这个来讲到的话呢，像很多人我就讲，你一次买4个回去，基本上很好放，卧室啦、厨房啦、厕所、冰箱也可以放啊，啊，鞋柜嘛。你就以这样子来算，你鞋柜就已经等于5个了，哦，这样的一个部分在，所以像这类型的商品哦，日本很发达，哦，所以像那个洗衣球，我也是跟客人讲说，像很多男生朋友，哦，像很多男生朋友，你不知道洗衣粉怎么倒，倒太多会有味道，那倒太少洗哦洗不干净，日本的洗衣球，你回去清水加衣服。水看水量，水量4公升一颗，水量超过4公升，你就都再用一颗，就2颗，哦，那一颗可以洗1000次，所以你算算看会不会比它是比台湾那个洗衣粉贵一点点？哦，我们有时候讲坦白点，是比洗衣粉贵一点点，但是贵不多，哦，为什么？一颗6000嘛，1000次嘛，啊，1次6块嘛，啊，1次6块台币几块？1块多不到2块，你洗衣服会比较贵吗？日本的东西没有比较贵啦，哦，当然日本东西不可能会便宜啦，哦，当然日本东西是不会便宜啦，哦，但是我们刚刚讲到了，你自己去比较哦，所以像他那个哦什么鱼肝油啦那个等等的哦，那个其实我都跟客人讲，你们现在来算是很划算的时候，为什么哦？以前的汇率差，所以以前虽然它只有卖19800，哦，但是它那一瓶是四个半月。你拿像我比较省一点的吃，哦，我一天只有吃2颗，我等于可以吃到快6个月，五个月赚5个月好了，哦，那你去算算看会不会比台湾贵？台湾的 Q10 还不是药难，台湾还是粉，所以你有时候讲到我们台湾的技术还不够大。哦，这样的一个地方在哦哦，而且现在你用全世界90%的 Q10 都是日本做出来的，哦，因为日本他知道这个东西的重要性，哦，所以像你去算，不会比他，当然一定会比台湾贵，我们讲一句实在话，但是不会贵到哪里去，哦，因为你那个他那个东西单工就贵够为那时候，哦，那他也会说，哎，你要什么配什么，你们真的要去听看，就是说什么配什么效果会比较好。哦，这样的一个部分，为什么？因为真的你要快速，就是要打，无几项物件是仙丹呐，然后没有一样东西是仙丹，什么都有效的，哦，所以他们一定会跟你讲，哦，所以你要问的时候你就跟他讲，哦，我是肝不好，爱被配啥？哦，啊我是脚头骨不好，被配啥？哦，啊脚头骨不好分过2种。你走路较会痛，还是要开刀的？哦，有分为什么？有所谓的事先险跟事后险，所以日本比你想的更深。为什么？事先的叫玻尿酸，补充你的软骨。哦，玻尿酸加甲壳素吧。哦，就是补充你的软骨。
啊，事后的要通保金，啊，通保金就是适合医生跟你讲，你的关节要开刀了，哦，就是要用通保金，哦，啊，关节真的也不要，关节医生虽然说要开刀了，但是真的不要，哦，我上次遇到一个客人跟我讲，真的关节不要开刀比较好，哦，为什么？很简单，开的就不是你的，开一只一定要开第二只，那个是逃不过的，为什么？你开了一只，你的另外一只就不平了，你这个地方就会开始跟着耗损，所以要开两只。所以很多医生，你一只坏掉的时候，医生跟你讲，你看动点，看动点，动干冷气动派几下来玩。我们台湾就是这样，台湾就是这样。啊、日本简单讲一句话，你的东西还是你的，不是你的就不是你的，装进去还不是你的，你总是会那个磨合啊。总是会那个磨合，所以为什么像日本这种类型的东西很多哦，就是你自己上网去查，要网。日本在日本它有153年的历史哦，所以你有时候说，为什么讲到奈良那个寺庙，这对它是一个荣耀哦，比家人哦，啊，其他来讲的话呢，哦，反正停车场是固定的哦，啊，就特别去啊，这边再到新斋桥呢，大概20分钟。就到现在桥了哦，所以也很简单哦。但是有一点特别去注意一下哦，你如果要买什么阿里拉面哦、买油醉哦等等的哦，那个我们到现在桥再买哦。但是阿里拉面真的还是劝个人，就是说你都知道要保养的哦，不要再吃阿里拉面，天然的雄厚哦，为什么要吃化学的？哦，真的啊！你阿利拉面可以用什么取代？鱼油也可以取代它，姜黄也可以取代它，哦，都可以。不要再吃阿利拉面，因为你有时候你去外面去看，你会发现哦，真的，如果是日本人，很少会拿阿利拉面。阿利拉面几乎都是外国人在拿。哦，所以为什么他哈、哦、他这样东西哦，真的是那内功哎哦，你不能也这样了哦，因为。你说吃到后来很多洗肾的问题，哦，阿利拉面会造成这个效果哦，因为你自己吃就知道了嘛，是不是增加你的尿欲、口干，都是因为阿利拉面它有刺激嘛，强制代谢嘛，哦，所以可以去改好一点就去改好一点，哦，那不一定要吃到鱼油或者姜黄都可以的、啊，姜黄就可以的、啊，哦，就是说东西有很多啦，哦，反正大概了解一下这样的一个地方的，哦。哦，那我们快到了啊！等一下，你们那个护照记得哦，护照只能够使用一次哦，因为它是早你看到就是直接就是免税价，你买多买少都是免税，它都是统一免税价哦。然后其他来讲到的话呢，哦，像香水笔那些，你如果要问，等一下他都可以试闻哦。反正等一下我们上去的时候，大概我车上讲的你知道啊，卡拿一拿，你就自己去逛。哦，反正最后就是在车上会合。